小鱼为什么不逃跑？小鱼告诉我，他在10岁以后被带离养母身边，和一群被选上的同龄男孩们住在一个很大的豪宅。这些孩子都有一些相同点：外形长得清秀漂亮，个性内敛，不爱说话。想念养母的时候，小鱼被允许打电话回家，但是谈话内容是被严格监控的，不能说出经历过的真相，包括他和其他的男孩成为成年男人的床伴这件事。这里头的男孩也包含中共地下实验室里的实验组的孩子，也就是没有被父母照顾过的孩子。我问小鱼，身处险境，你为什么不逃跑？他说，豪宅四周都有人看守，到处都有摄影机监看，孩子们的一举一动都有人关注着，一点蛛丝马迹都会被发现。工作人员的数量比孩子们多，孩子们根本逃不出去。会有逃跑想法的孩子，几乎都是地下实验组里体会过父母温情的对照组的孩子。小鱼说，不只是小男孩被选上，长得好看一点的小女孩也像他们这样被选上。这是偶然间听到工作人员对话时，小鱼才知道的。这些10岁左右的童男童女成为中共政权的国有玩具，被打扮得漂漂亮亮的，工作人员带去招待他们口中所谓的重要贵宾，有国内中国的，也有外籍人士。这些成年人里有男性也有女性。当孩子们服务完贵宾后，再度被工作人员带回到豪宅时，小鱼发现有些孩子被损耗了，也就是被折腾致死，再也回不来了。这种情形并不少见。由于小鱼一直表现良好，因此被工作人员的首领同意他的请求，让小鱼至少1个月能回去探望养母一次。我问小鱼，离开豪宅回家的这段时间，你怎么不跑？小鱼绝望地说，他逃不掉的，除了带他回家的几个工作人员之外，他的亲戚、邻居，甚至任何路过的路人，都是看守他的中共特务。想了解更多关于小鱼的身世之谜，可点击置顶留言中的链接，或到干净世界平台搜寻雨恩说频道，查看小鱼完整灵魂传讯。